大家好，先做自我介绍，我叫高歌礼。相当一部分网友对我的名字比较感兴趣。多少年前呢，有一位同志来到我办公室，进门就问：“请问果戈里在哪办公？”我非常严肃地告诉他，在俄罗斯从事地下工作。当然，这是一个玩笑。生我的时候，我是在黑龙江双城志愿军第50军留守处，当时父亲在朝鲜。我父辈他们这一代对自己孩子的起名都寄托了他的理想，比如有叫元朝，有叫抗美，有叫建国，有叫卫国、卫华、卫东等等。我的名字歌是兵器，礼是乡里，合起来是保卫家乡。下面呢，和大家交流前5集大致是这样的内容。那么先跟大家交流第一个部分，介绍一下志愿军第50军在第一次入朝作战时的衣食住行和武器装备。最近呢，我们的一些影视讲抗美援朝的影视比较多，有些影视看起来也很热闹，特别是武器战法非常热闹。但实际上呢，抗美援朝期间，我军的武器装备非常落后，我们的志愿军战士也是又穷又土。它体现在这几个方面。我们先讲它的衣食住行，这里就先介绍一下背景。第50军这支部队上抗美援朝出国作战，它是很仓促的，大概是在1950年的9月份，本来军委是准备调48军加入东北边防军的战斗序列，因为一些特殊情况，根据中南军区的建议，临时改成50军。50军入朝之前，他刚刚搞了精简整编，他的总兵员人数由5.8万精简到3.3万。而且它的火炮也做了一些精简，比如说这支部队原来有榴弹炮，它是在进军西南作战的时候轻装了，因为大山区没法运送。在川鄂作战期间缴获了一些无后坐力炮，后来就支援华东军区，准备用于解放舟山群岛。这个时候下达命令准备北上的时候，部队是紧急收拢在河南、湖北等地搞营建、搞生产、剿匪等等任务的部队。这支部队10月中旬到达东北之后，当时东北军区明确这支部队准备成建制的改编为炮兵，而且当年不参战。一直到10月24号晚上，军政委徐云烈突然接到了东北军区司令员兼政委高岗的电话，要50军这支部队立刻出国参加抗美援朝。部队这一天有些轻武器已经上交了，上交是准备成建制改编炮兵，这个时候紧急恢复原建制的那些装备，然后出国作战。我们就讲讲这支部队它的衣食住行。他是10月25号、26号这几天全军渡过鸭绿江。那么这些前辈在跟我们讲的时候呢，他说10月份我出国穿的一套棉衣，一直到第2年，就是1951年4月回国，这个衣服没换过，整个衣服都开了花了，就像叫花子一样破破烂烂的。身上的虱子用老百姓的话来说是老鼻子了。我的一个同学，他父亲是团政委，他记得回国以后先要到澡堂子里洗澡。他说澡堂里那个水脏到什么他没印象，印象深刻的时候，那个澡堂的表面飘了一层虱子，然后洗完澡换下的衣服全部烧了，烧的时候就噼里啪啦噼里啪啦都是烧虱子的声音。这是一身的衣服。在打仗的时候呢，他本来还有被子，但一轻装就轻装掉了，就没被子盖了。这是衣。吃呢，到打仗的时候常常是饥一顿饱一顿，饥一顿饱一顿。有的时候运上来高粱米吃高粱米，有时候运上来窝头啃那个冰冻窝头，有的时候什么粮食就没有了，运上来的是炒黄豆，吃的臭屁连天。包括军师机关，在第4次战役期间，机关的所有干部战士只吃2顿饭，早晨一顿是吃稀饭，晚上一顿是吃干饭。为什么？晚上要到一线去抬伤员，必须吃干饭，有的时候没饭就拉倒了，还得去抬伤员，还得去作战，这是吃
这里我讲漏了一点，他吃饭呢，吃炒面吃的太多，带来一个什么问题呢？缺乏维生素，相当一部分战士啊，干部战士啊，得了夜盲症。后来这个事儿反映到主席呢，主席安排总理亲自来解决这个问题，就发明了一种干精。另外呢，还大量的从国内运一些这个干辣椒过去，来解决这个维生素问题。就这一类情况很多。到了汉江第4次战役，汉江阻击战的时候，很多轻装下来的被子没有运上来，住的地方啊。因为美军飞机它是建了房子就轰炸，建了房子就轰炸，到处都是残垣断壁，到处都是老百姓的一些男女老少甚至孩子的尸体在那，房子不敢住，全部是露营，一整个冬天都是露营。一般是到一个地方以后，指挥员按照地图一画，这个连队在这一片，那个连队在那一片，然后上山，在树丛里头，在树林里面隐蔽下来，白天隐蔽防空，晚上行军，天天都是这样露营，没有被子，就是一身棉衣，而且呢，这个大衣呢，说一个班一件，随站岗随穿。我就问当时有一个老前辈，他作战的时候是营长，叫孙德公，我说叔叔，你们当初没有被子，又在室外露营，怎么扛得了？他说现在说起来就像神话一样，当时就是这样。还有一位当时的营教导员叫林家宝，他跟我说，我们那一代人呢是吃苦吃惯了的呀。他说我9岁之前没有穿过裤子，全是光屁股。他说我们这帮娃娃一到冬天出太阳的时候就非常高兴，为什么？可以烤太阳，它叫烤太阳。要想取暖怎么办？就等那个牛拉屎，牛一团屎拉出来以后，就赶紧把脚丫子伸到牛屎里，把脚暖和暖和。这一代人是吃尽了苦，所以吃苦能力特别强。他一般是到一个地方以后他要挖些单人掩体，掩体第一是为了防空，第二呢防风，垫点干草就碎了，这是重。我有一个前辈叫孙德公，他当时是营长，他们一个营打下来了，白云山守一战打下来，剩下100多人，去到伤员剩了88个。下来以后，在往后撤的途中，他看到美国飞机正在轰炸一个村庄，冲进去把村边一个小女孩，大概就是3、4岁小女孩给救回来。救回来以后，美军飞机一走，这个小女孩没办法交代父母亲戚朋友，全都炸死了。死的死，伤的伤啊！地方呢也都没人了，只好背着小女孩往后方走，最后走到新义州，才交给了朝鲜政府。惨到那个程度，那么打起仗来就是更残酷的了。447团5连有一个排长，他从阵地上一下来就走不了路了，下来以后2个脚就截掉了，就截肢了，完全冻坏了。像这种情况非常多。比如说行军作战，孙德公讲，他在当营长之前，先是当了师管理科科长。他说过大同江的时候，他是徒射过去的，冬天徒射过去的，脱光了衣服，然后把衣服举在头顶上，然后这么趟过去的。他说我刚过江，对岸就喊我说那边冻死了一个人，他再徒射回去，把冻死那2个同志给处理好了。然后第2次再过江，走到江中间的时候，对岸又喊了，说又冻死一个，然后再回去再处理那个人。第3次他说过了江以后，他说我就冻得就几乎无知觉了。卫生员有经验，找了6件大衣把它裹起来，然后慢慢他才缓过来劲。他说那天过大同江的时候，他们是徒射过去的，后半夜的时候，后面的部队就从江面上的兵走过去了，天就这么冷，就这么一晚上，大同江就结冰了，就可以走人了。而他们是徒射过去的。50军它有一个什么好处呢？就是他从湖北北上的时候，军政委徐文烈就找了中南军区的他的后勤部长杨志成，就紧急制作了全军的棉衣，但是棉鞋做不过来了。打汉江阻击战的时候，棉鞋是5辆卡车往前运，过不了江，美军飞机的封锁非常严密，非常厉害。后来是把运输大队长把汽车队长给撤职了，命令他们强行过江。他是从冰面上过去的，结果过江的结果，5辆汽车被炸毁2辆，损失了2000双棉鞋，才运到前线。但这远远不够啊，还是冻死了很多志愿军的前辈。咱们刚才讲到他的衣食住行，下面我们讲他的武器装备。